大家好，今天跟大家介绍我们 NGCC 车技的车内隔音哈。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车子里面拆完椅子之后呢，长什么样子呢？好，就是我们车子的铁板。好，那这个铁板呢，就是我们车内音噪的元凶哈。怎么说呢？我们来试一下我们这个铁板，好，我们来听一下，有没有？扣扣扣哈，音噪非常大哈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块铁板下面就是我们的地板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地板下面放一只手电筒，我们把这个塞子给拔掉，有没有看到？下面就是我们的地板哦，所以声音直接透过铁板上来，车内一定会怎样？很吵，就跟我们的鼓一样哦，它会有一个什么共振的效果哦，所以为什么会吵？就是因为这个问题，整台车就像一张鼓一样，它会这样共振上来哦。那我们要怎么去减低我们这个车内的共振效果呢？就是加上我们的这个制震垫哈。那制震垫的材质是什么？它就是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特写啊。它这个呢，就是一个类似一个胶哦，它可以粘在车上，可它不会损坏车上。好，那我们在试的时候，有没有？我们来试一下，有没有？啊，这个声音就差很多哦，扎实度，声音进来它就会有声音，可是它不会怎样，它不会共鸣哦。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做车内隔音最大的效果。你要想，整台车这么大的铁板哦，声音跟我们轮子的声音四边八方会跑上来的话。车上就像一张鼓一样，声音会一直在共振。当我们全部都把它贴满了制电垫之后，它的这个共振的效果呢，就会降得非常低。好，所以这就是我们这个车内隔音最大的这个效果，宁静度会差很多。那当然，声音会来自四面八方，包含我们的这个轮拱。轮拱部分呢，我们也会加隔音哦，将轮拱拆下来，在里面加隔音棉制震垫，也是一样的效果。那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车门，我们车门的部分呢，也可以再加隔音哈。为什么？因为车里面就跟一样，这边是一个铁板，它是薄薄的，声音在里面呢，除了喇叭的声音，它效果不好，因为它是靠里面做反射，所以我们在里面加上制震垫之后呢，它的这个喇叭反射效果会好。那再来呢，我们原厂车声音开大声，这个门板会哒哒哒哒哒哒哒，会有很多异音，我们可以加什么？加这一块，这是我们的隔音棉。我们加完制震垫之后再加隔音棉，这里的车门呢，开关门的车门的声音就扎实很多。再第二个，在我们听音响的时候，它就不会哒哒哒哒哒会有这个异音哦，所以声音就会差很多哦。这个是我们的车门板，我们可以加上我们的制震垫，制震垫做一个音响的提升以及宁静度哦。那很多人装了这个制震垫之后就觉得，奇怪，怎么整个音响差很多哦？没有错，因为喇叭需要好的音箱，它才会有好的制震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部分呢，除了这个我们制震垫之外呢，这台车呢我们还可以加装23P 环景、跟车、ACC、大灯、空力套件、电尾门，全部通通都有。那我们大家逛一下我们的现场，我们现场有很多的这个食物，那这是我们的展示区，那上面呢很多的我们的现货，我们看一下啊。我们有行车记录器，有测速器，各式的下巴，方向盘，碳纤维方向盘、麂皮方向盘都可以定做。那还有呢，赛车椅，原厂赛车椅，全部通通都有。然后空力套件，然后再呢黑枕木，各式的尾翼大灯，23P 头尾灯，全部通通都有。A45、A35大包车群，通通都有。好。那以上呢，就是我们这个 NGCC 车系的介绍。大家有任何的疑问呢，欢迎 FB 搜寻我们的和正音馆。我们现场很多的这个现货大家来帮大家解说。谢谢各位。